大家好，我是朱一龙。就承认一笑倾城，一见自难忘，说什么情深似海，我却不敢当。最浪漫不过与你并肩看夕阳，我心之所向。我紧张，很紧张，就还挺荣幸的呀，感觉到了青春的气息。会看快乐大本营。最想参加哪一档节目都是挺有意思的，但是我自己可能不太有时间的话都还挺想参加的。合作的很愉快啊，挺好的。我觉得 baby 就是跟之前在看见的其他上面看见他就是这样啊、就还挺男孩个性的这样。知道啊，最近好像大家发毛猴的比较少了。我也不知道，最近好像大家就少了一些。